女朋友怀孕了，我去医院给她拿安胎药，却撞见她的初恋在陪她做孕检。医生笑着祝福：恭喜你们呀，宝宝很健康。两人笑得一脸幸福。我冷笑，出声恭喜道：你们看起来挺般配的，结婚时候记得请我去主持啊。说完，我转身离开。女友慌了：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恭喜你们呀，宝宝很健康。女朋友杨默笑得一脸幸福。护士收好仪器，将杨默扶了起来。第一次当妈妈，很辛苦吧？杨默满脸的娇羞，看了身旁的男人一眼。还好吧，我的老公很爱我，也算是幸福的辛苦。我的心下意识就抓紧了。杨默从来没在我面前展示过这样柔软的一面。男人也跟着笑笑，伸手摸了摸她的肚子，都是我应该做的。这幸福的模样，引得周遭的实习护士们纷纷发出羡慕的声音。这一幕倒真有点像嫁给爱情的幸福小女人了。呵呵，站在门口的我无语至极，差点没被气笑。这个男人我认识，是杨默的初恋，叫顾木。他们大学的时候在一起，毕业后不知是出于什么原因，居然分手了。不过杨默曾经跟我保证过，他跟那个男的再也没有联系了。原来这就是他说的没有联系了。不知从哪儿冒出来，不仅成了他的老公，还成了我孩子的爸爸。哦不，现在也不确定这个孩子到底是不是我的了。啪啪，我拍着掌，把手里的《如何当一个好爸爸》的书丢进了垃圾桶。恭喜啊，又是一对幸福的人。真是让人羡慕的爱情。杨默本来还笑着的脸，在看见我的那一刻僵住了。季启文，你怎么来了？原本其乐融融的氛围，因为我的到来被打破了。怎么了？难道我不该来吗？我的女朋友给我戴绿帽子，我还不该来看看？我眯着眼道。周围的医生瞬间一阵唏嘘，窃窃私语道：怎么回事啊？我怎么有点看不明白了？这两个人不是夫妻吗？那这个男的为什么要讲是他的女朋友啊？议论声让杨默尴尬的脸一阵红一阵白，他心虚的不敢看我，更不敢回我的话。顾木挡在杨默的面前：你有什么火冲我来？不关默默的事，是我自己要陪他来的。真是好一出夫妻情深啊！眼看这剑拔弩张的气势，旁边的护士估计是怕我们打起来，于是小声地问道：这位先生，你跟这对夫妻认识吗？如果不是一起的，麻烦你出去先排队哦，我们等会儿会叫你进来。我还没回答，杨默先回答了：护士小姐，我们根本不认识他，快把他请出去吧。我身子一僵，不可思议地看着杨默，心就像被人血淋淋地划了一刀。杨默居然说跟我不认识，这比我刚刚发现他背着我和顾木一起做孕检更让我难受。我握紧拳头，扯出一个难看的笑容：杨默，你真是好样的。我没再说话，直接转身走了。我承认自己刚刚的确有些冲动了，但他至少应该追上来跟我解释解释，可能真的是我误会他了。可是他没有，他还和顾木在一起，听医生跟他讲当新手妈妈应该怎么做。他默认了我的误会，我气得抓狂。回家后直奔厕所，冲了好一通冷水澡。很晚的时候，杨默终于回来了。他冷着脸将一大包的维生素往沙发上一丢，转身就去厕所卸妆了。整个过程直接无视了坐在沙发上的我。季启文，我的洗面奶用完了。厕所里传来她抱怨的声音。自从她怀孕后，我怕她太辛苦操劳，生活上的小事全是我操心，小到一双不合脚的袜子，也是我来替她换。见我不回答，她从厕所里探出头来：季启文，你怎么回事？我跟你讲话没听见？
杨默，白天的事你就没什么想解释的吗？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不是都看见了吗？今天是我突然肚子痛，我怕孩子出事，情急之下才给他打的电话，叫他陪我去医院。医生都以为他是我老公，自然演戏演全套，不然我让别人老公来陪我产检，你让那些医生怎么看我？我有些不可置信地看着他，你肚子不舒服，难道不应该打给我吗？我才是你的男朋友。我反问道。季启文，你一个大男人能不能不要这么小气？你工作那么忙，以前我找不到你的情况还少吗？就因为太担心孩子，我才找的顾木，而且我跟他只是朋友关系，他都结婚了，你能不能不要这么疑神疑鬼？我只是让他陪我去孕检，又不是出轨了。你做出这副样子给谁看？在吵以后，我都不去做孕检行了，这样你就满意了是不是？他说完便摔上门回卧室了，留我一人在原地哑口无言。这话说来说去，倒像是我的不对了，似乎我就应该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默默将这件事翻篇，因为他都已经不计较了，心痛得像是在滴血。到底是为什么会这样？一直以来我都对杨默百依百顺，我觉得恋爱中男生多包容一些是应该的。可是从什么时候开始，我跟杨默之间成了只有我一个人单方面的包容呢？哪怕是他的错，如果我不顺着台阶下，他一直跟我犟到底，最后我不仅得哄他，还得偷偷地安慰自己，这样才能维护我们这一段关系。说的简单点，我有时候都会觉得自己特像杨默的舔狗，就是那种只要他一笑，我就会忍不住吐舌头的舔狗。就像刚刚他冲我发火，说自己以后都不去产检，我还是下意识地紧张了一下，但这本不该是一对情侣的正常相处模式。我突然深刻地意识到，我对杨默真的太放纵了，而他也习惯了，所以对我对他的好总是不珍惜。我的心情沉重无比，想出门跑步，放空一下脑子。就在这时候，我的手机收到一条短信：默默最爱的人是我，你还是赶紧放手吧，别死皮赖脸地留在他身边了。直觉告诉我，对面的人是顾木。我不甘心地回道：你凭什么这么说？如果他不爱我，为什么会跟我在一起这么久？我迟疑了一下，继续道：还怀了我的孩子。杨默的性子比较强硬，我一直都知道，而且她是个家教很严的女人，也有自己的原则。我跟杨默在一起3年，除了这个顾木，这3年里我没见过她跟别的男人有牵扯。笑死了，这话骗骗别人就可以了，别把你自己骗了。他如果真的喜欢你，跟你在一起3年还不跟你结婚，我猜是不是每次你跟他求婚他都拒绝了？告诉你吧，那是因为他之前发过誓，这辈子非我不嫁。我如遭雷劈地愣在原地。他说的确实不错，我们在一起的这3年，我跟他求过2次婚，但是每次他都拒绝了。第1次拒绝，他说：季启文，我想再考虑考虑，反正我们会一直在一起的，现在不急。第2次拒绝，他说：季启文，我们现在赚的钱还不够，不足以支撑起一个家庭，再等等。就这样一直拖，结果她意外怀孕了。我以为这是上天的恩赐，这次终于可以步入婚姻的殿堂，给我们的爱情画一个完满的句号。怕她月份太大，拍婚纱照不好看，所以我在筹备第3次求婚，趁早把婚礼办了。没想到却出了这种事。我紧紧攥着那枚准备求婚用的戒指，尖锐的切割工艺硌得我手钻心的疼。如果这你都还不信的话，明天我跟我的前妻去民政局办理离婚手续，到时候我会说自己太难受了，叫他出来陪陪我，你看他会不会出来吧？
我默默地关掉了手机，整理好自己的情绪，回了卧室。我强迫自己重新给杨默挤出一个笑脸，带着讨好意味道：“对不起，宝贝，今天的事我太冲动了，我不该说你给我戴绿帽子的。当时我就是太生气了，以后不管怎样，我都陪你去。你别生气了，怀孕了生气对身体不好。”杨默双手抱着手臂，用鼻子轻轻地哼了一声。我一手给他捏着肩：“明天咱们回家一趟吧。我爸说我妈生病了，现在在医院，我们去看看她。”杨默对于长辈还是很尊敬的，听到这里还是没忍住，态度缓和了些。“机票订好了吗？什么时候出发？我们要不要现在去买点礼物？明天恐怕来不及。”我笑了笑：“没事的，明天去医院外面买也来得及。机票订的是下午2点的，回去难免会住几天。”杨默在收拾回去的衣服，突然他的手机铃声响了。我看了一眼，没有备注，只有手机号。但是杨默的神情看起来还是有些紧张，他没开免提，我听不见具体的内容。但我也猜到了那人是顾木。杨默在阳台没说几句，就神色匆匆地挂断了电话。“季启文，我有事出去一趟，可是飞机只有1小时就要出发了，你不跟我回去看望我妈妈了吗？”我不动声色地看着他，不知道为什么，我现在心里就是很难受。妙妙喝多了，我怕她出事，现在去接她，很快就回来，一定能赶上回去的机票。妙妙是她的女闺蜜。我的身体越来越冷，心也越来越冷，连语气也是硬邦邦的。“妙妙没有别的朋友能接她吗？非要你去？”杨默被堵得无话可说，释软地朝我脸上亲了一下。“对不起，启文，我真的太担心她了。我向你保证，我一定会赶上回去的飞机。等会儿我直接去机场，你先出发，去候机室等我吧。”我静静地看着杨默离去，没有阻止。等到10几分钟，我拿好外套，去了顾木给我发的地址。嘈杂的酒吧内，顾木一手夹着烟，脸色通红，似乎喝多了。不管杨默的阻止，还要给自己倒酒。杨默有些心疼地抢过酒杯，他倒一杯，他喝一杯。他爸爸就是酒鬼，对他妈妈家庭暴力，所以他最恨爱喝酒的男人，自己更是滴酒不沾。以前我带他见自己的朋友，大家起哄想让他喝一杯，他都冷脸拒绝了。默默，他跟我离婚了，以后我都是一个人了，没有人要我了。顾木无助地举着酒杯喃喃道，最后竟然有些颓废地哭了出来。这句话是我看口型知道的。杨默抱紧了顾木，像哄孩子一样拍着他的肩膀：“我要你，顾木，我要你。”顾木愣了一下，借着酒吧炫目的灯光，他的脸色泛红，眼神有些迷离。我看着他微微地抬起头，用手托起杨默的下巴，一点点凑了上去。杨默看上去有些意外，但是没有拒绝。一阵急促的手机铃声打断了两人缠绵悱恻的吻。“杨默，飞机还要半小时就要起飞了，你来了吗？”电话里我问他。杨默看了眼顾木：“对不起，宝贝，我现在真的走不开，麻烦你帮我给阿姨道个歉。我买明天的机票回去看她，不要再撒谎了。”杨默：“什么？”他仿佛没明白我的意思。杨默回头，我轻声道：“我全都看见了。”杨默下一秒转头，整个人僵在原地，手机顺着手臂滑下，发出砰的一声。“季启文。”他有些无措地摇了摇头，张口想要解释，但是不知道该说什么。“你不是回家了吗？怎么会出现在这里？”“我妈妈是生病了，可是我从头到尾都没有订今天的机票。”杨默，他整个人一愣：“你是故意的？”“是的，不过杨默，在让我失望这一块，你可真是从来没让我失望过。”
之前看到他让顾木陪他去产检，我还会愤怒和难受。可是这会儿我平静得像毫无波澜的水，因为我的心已经痛到麻木了，全身都止不住的发寒。我转身就要走，杨默像是意识到什么一样，突然抓住了我的手。季启文，这件事不是你看到的那样，我可以解释的。顾木他离婚了，他惊声尖喊道。我真的只是想安慰他而已，我刚刚是喝醉了，你知道我不喝酒的，就是喝醉了失控才那样的。他不断地跟我解释，我突然觉得有点好笑，淡然说：我们分手吧。杨默，以前从来都是杨默不高兴了就跟我提分手，我从来没有讲过分手2字，因为我怕我讲分手我们就真的完了。这是我第一次讲分手，原来是这种感觉，就像是一下把身上的重担全都卸下了，一身的轻松。杨默的瞳孔骤然收缩，眼中全是不可置信。我一根根掰开他，拉住我的手。杨默，我劝你别声嘶力竭，给自己留点体面。恋爱的过程其实怎样都无所谓，因为那都是为了我们2人共同的以后。可是当这段感情真要走到尽头时，那就应该洒脱点，留点体面才是，别让这段感情回忆起来太难看。季启文，我不分手。杨默这下彻底慌了，想追上来，结果一个没注意，被台阶绊倒，手机径直滚出2米远。顾木赶忙从吧台上下来，抱住了杨默。默默，你别求这种人，不值得的，他根本就配不上你。默默，我离婚了，我现在可以给你名分了，以后我们一直在一起。顾木在旁边深情的许诺，看到他痛苦捂住肚子的模样，我眉心跳了一下，压制住了那股心疼，毅然决然地转身了。这一次，我绝不会再委曲求全。我妈是年轻时落下的病根，现在身体状况一天不如一天，隔3差5的就得住院。我连续在公司加班了1周，处理了所有堆积的工作，还把后面有可能安排的工作全都做完了，然后才请了1周的假，准备回家看我妈。阳光透过玻璃窗户照进病房，驱散了里面的腐朽死气，生出了几分生机。病床上，我妈拿着一篮子水仙花，闻了又闻，笑得满脸灿烂。这味道可真香啊，不是我们这儿的品种吧？听说您最喜欢水仙，这是我专门去市里挑的新培育的种类。杨默站在一旁，笑得很温婉，真是乖巧懂事的好孩子。也不知道我那傻儿子什么时候才能把你娶回家。杨默娇羞道，只要季启文想，什么时候都可以。水仙花有毒，你不知道吗？我妈现在还在医院躺着，你还送水仙花，打的什么心思？我打断2人，从我妈的手里拿走了那一捧新鲜的水仙花，然后望着杨默，你怎么来了？杨默的脸色有些发白，我只是想来看看阿姨，我担心她的身体，当着我妈的面，我并不想跟她吵架，这样会让我妈担心，可能引起病情的加重。那你现在也看够了，可以走了。说完，我不再管她，自顾自地给我妈擦拭起身体。你今天怎么回事？吃枪药了呀？我妈白我一眼。默默好不容易抽出时间来看看我，你还赶人家走？信不信我把你赶走？我妈骂了我一句，杨默就静静地站在旁边。突然传来低低的抽泣声，杨默委屈地掉眼泪了。不过现在他的眼泪在我这里可不值钱了，反正还有顾木给他擦眼泪，不是吗？见我没理自己，杨默走了，砰的一声关上了门。我给我母亲擦拭完身体，准备给她买饭的时候，发现杨默正坐在医院的走廊处，一个人发呆。这里是个不起眼的小县城，去机场的车最晚也就是下午3点，他现在已经错过了。他的手机铃声一直在响，过了老半天，
他才拿起看了一眼，然后淡漠地挂断了。下一秒，我的手机铃声居然响了，是顾木打来的。你把默默弄到哪里去了？电话那头传来他的怒吼声。他怎么一直不接我的电话？杨默眼神无光地朝我看过来。我说：这个地方叫 A 城，他在县医院，你现在过来接他吧。说完，我就挂断了电话，正准备转身要走，杨默突然喊住了我。季启文，他红着眼眶质问：你非要这样吗？上次的事情是我做错了，我们冷战了1周还不够吗？你到底想要怎么样？我有些疑惑，难道那天我的态度还不够明显？他居然还会觉得我们只是在冷战？我想我上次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我们已经分手了，你和我没关系了，只是短短1周不见。他居然看着消瘦了不少，哪怕是怀孕了，腰看着还是比之前小了1圈，脸上虽然化了妆，有粉底液的遮盖，可眼底的乌青依然隐约显现，一看就是这段时间没吃好，也没睡好。我想起我跟他刚在一起时那会儿，他总是忙于工作，对于自己的个人生活总是显得有些马虎，天天吃外卖，还整宿的熬夜，周末就会在家里睡1天1夜的觉。我爱他，不忍心他糟践自己的身体，所以专门辞了自己的工作，去他家周围应聘了一个小职员，只为了能更好地照顾他的饮食起居。用了半年时间才把他养到100斤，看着总算不那么瘦了。后来她怀孕了，我又学习各种食谱，给她长了好几斤肉。不过这几斤肉在这短短1周的时间又消磨完了。我不分手，我没同意分手。他再一次朝我强调，他拉起我的手放在他的小腹上。你当真这么绝情？那他呢？他怎么办？你要让他一出生就没爸爸吗？孩子，想到孩子我就一阵阵地心疼。我是爱孩子，但是我更爱他。得知怀孕的第1天，我就已经想好了，如果以后是个女孩，一定要叫季思墨这个名字。但是现在想来，真是有些可笑。这个孩子，顾木居然会允许你生下来吗？我有些嘲讽地开口，这是我们的孩子。杨默难过地开口，跟别人没有关系。以前是我不懂事，脑子发热没拎清。我不想分手，季启文，我爱你，我们和好吧，好不好？他的声音里夹带着几分哀求的味道。以往的杨默从来都是高高在上，哪里会这样血淋淋地剖析自己，向我这个男朋友服软。看见他这副模样，我的心还是没忍住抽了一抽。杨默，你以前是不是觉得我永远都不会离开你，所以才会一次次地忽视我的感受，一次次地撒谎？可我不是机器，我是个活生生的人，我的心也会痛啊。杨默，我沙哑着声音道，正因为爱之深，痛才会切。如果你愿意把前男友的孩子生下来，这是你的自由。对于这个孩子，我不会逃避我应该承担的责任。但是我和你，杨默，我们不会再有可能了。我的立场十足的坚定，没有一丝的犹豫。当时他背着我去找顾木的时候，就应该会想到这一天的，所以我不会心软，更不会后悔。你是当真要跟我彻底分开了？就因为我当时喝醉了，亲了顾木一口。我看着他，没有回答。季启文，你够狠。他深吸一口气，红着眼睛看着我。你真的够狠，够绝情。顾木当晚就开车来了，杨默上了他的车回家。第2天晚上，我去厕所打好热水，准备给我妈洗脸的时候，他轻声唤我的名字：启文，你过来。怎么了，妈？默默把你们的事都跟我说了。我微微一愣，我本来打算等我妈身体好点的时候再把这事告诉她的。我妈脸上微微带着笑，我都没想到你们速度这么快，先孕后婚，被别人看见了容易说闲话。
你们打算什么时候办婚礼呀？得早点才行，不然被别人看出来可不好。我拧着帕子的手顿了顿，原来杨默只告诉了我妈她怀孕了的事，没有说我们已经分手了。这些年我跟爸也攒了一些钱，刚好可以在城里给你们付房子的首付。听说他爸妈离婚了，他妈妈已经改嫁了，恐怕那边也帮不上什么忙。趁着现在我还年轻有力气，可以给你们照顾小孩。我妈眉飞色舞地讲着，似乎已经把未来的路都安排好了。妈，我有些不忍心地打断她想抱孙子的美好幻想，终究还是纸包不住火。我有些瞒不住了，毕竟希望越大，失望越大。我跟杨默不会结婚的，我跟他已经分手了。什么？我妈脸色一变，震惊地看着我。你们不是感情挺好的，都在一起3年了？我妈有些不敢相信。我沉默地点头。那怎么会分手？你们谁提的分手？我低声道。是我啊。你怎么这么糊涂啊？我妈惊叫一声，有些痛苦地瘫在床上。我们老季家虽然说不上大富大贵，但也绝对不能把孙子放任在外面的事。你现在赶紧就给我把默默哄回来，不管你用什么方法。他不断地用手把我往外推，要是你哄不好他，你就别回来见我了。妈，我不会去的，我已经决心分手了。我将事情的来龙去脉跟他讲清楚了，包括昨天在医院的一些事。我妈沉着一张脸，人人都有过去啊，孩子。她只是当时没看清的内心，后来她不是已经悔过了吗？为什么你就是不肯给她一个机会呢？我妈的话在我的心里激起了阵阵涟漪，让我坚定的心有些飘摇了。是啊，我明明曾经都包容了那么多次了，为什么不能再多包容一次呢？我从口袋里拿出了那枚曾经2次求婚都没送出去的戒指，借着医院的灯光，我细细地打量着它的每一处。如果曾经杨默接受了这枚戒指，现在的我是不是就会像自己曾经所设想的那样，拥有幸福的生活，跟他拥有一个甜蜜的小家，曾经最想要的生活，只要我愿意。现在他就会变得唾手可得。我突然醒悟了一般，拿起手机给杨默打去了电话。默默，我们和好吧。电话里他激动的都快要哭出来了。季启文，我们再也不要分手了，我答应你，我以后绝对不会再见他，不会再跟他有任何的联系。再次见面的时候，我当众向他求了婚，这一次他没有再拒绝我。我妈妈催促着我们赶紧去领结婚证，这样到时候也算不上先孕后婚。1个周末，我跟杨默去领了结婚证，我们正式成为一家人。后来的某一天下午，我突然回家准备陪他去产检，却发现家里多了一双男士鞋。客厅里，他们紧紧抱在一起。我已经结婚了，我们不能再见面了。顾木道，结婚了又怎么样？就算他知道了又怎么样？难道他还敢跟你离婚吗？我最了解男人，为了家庭，他能忍1次，就能忍第2次。畜生！我大骂着醒过来，喘着粗气，满头大汗。我环顾四周，发现自己只是在医院走廊的椅子上睡着了，原来只是一场梦而已。手里那枚钻戒从掌心滑落，滚至脚边，发出清脆的响声。我赶紧去洗手池洗了一把脸，让自己清醒下来。对我来说，这个梦就是一个暗示，一个来自未来的暗示。我从地上捡起那枚戒指，突然有些庆幸，还好以前杨默没有同意我求婚。杨默告诉我妈她怀孕的事，就是想通过我家人来给我压力，主动跟她复合。但是我是铁了心的分手。也许杨默说的不错，我这个人狠心到有些绝情。后来杨默给我发来信息，季启文，我再给你1周的考虑时间，如果你还是坚持要跟我分手，
那我就嫁给顾木，到时候你别怪我让你的孩子跟着顾木姓。”我把那条信息看完之后就删了，也把杨默拉黑了。经过那天的梦，现在他说的任何话都激不起我的情绪了。不过我还是有些好奇，他是不是真的会像信息里说的那样嫁给顾木？毕竟是我的孩子，如果到时候在顾家，我还是生出了一些可能会被虐待的担忧。1周后，顾木和杨默在本地最大的酒店举行婚礼，而我也托我的一个朋友在现场看着。我去，杨默跑了。我的好兄弟突然给我打来视频电话，司仪一直在喊请新娘入场，可是后台一直没动静，只剩下顾木一人手拿捧花站在原地不知所措，场面一时间有些混乱。下面的议论声不止，听说新娘在后台哭了好久，然后没打招呼就跑了，这不是耍人玩吗？要是不想结婚，何必答应呢？现在这场面闹得，电话那头兄弟有些不知所措。你说我这席还吃不吃了？服了，杨默也太儿戏了吧！跟你谈恋爱是，结婚也是。视频里，顾木第一个发疯，把捧花一丢，到处找人，所有人都齐齐出动，寻找这名消失的新娘。她穿着婚纱，太过显眼，很难不引起路人的注意。最后他们在我住的这栋楼的天台上找到了杨默。我的门被人砰砰砰地敲响，来的人居然是顾木。他气喘吁吁道：“你快点去劝劝默默呀，他要跳楼，生死攸关，刻不容缓。”我赶紧跟着一行人上了天台。杨默穿着纯白的婚纱，但是因为出逃的过程中头发散了，妆容花了，现在看起来像个疯婆子。她先前只是呜呜咽咽的低声哭泣，看见我来了，直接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放声大哭起来。季启文，你个渣男！她痛苦地流下泪水，发了疯一样的指责。你居然真的甘心让我嫁给别的男人？你不是说要爱我一辈子的吗？怎么就不爱了？你个渣男！渣男！我都说了，我那天只是喝醉了，你为什么还是不肯原谅我？呜，你们男人就没一个好东西。当年顾木说一直爱我，结果娶了别人，现在你居然也眼睁睁地看着我嫁给别人，你们都是人渣。她的背后就是100米高空，风吹着她的裙子，她本就瘦小，可能下一秒就会被婚纱带动着掉下去。这一幕看得我心头一颤，我抬起双手做投降的模样。杨默，你理智一点，谈恋爱分手是很正常的事，你何必这样想不开？生命没了，可就真的什么没了。现在的我不爱他，却也不恨他，更多的只是有些后悔自己当初的眼瞎。我还有什么？你告诉我，我还有什么？他怒目瞪着我，仿佛要把我看穿。你还有顾木？我情急之下的喊道。这倒不是嘲讽，我一时间真没想到更好的说辞。顾木，呵呵。他有些颓废的一边说，一边朝后退。算了吧，所有的事情到今天都是我活该。拿到围栏不过半米宽，再往后走，他真的会掉下去。我没忍住一个快步冲了上去，抓住了他婚纱的一角。没想到下一秒他居然变脸了。我恨死你了，季启文，你下来陪我吧。他拿出早已藏在身后的刀，猛地朝我扎来。我一惊往旁边一闪，刀划到我的胳膊，我吃痛松开了手，他也跟着掉了下去。我被送往了医院，好在当时我躲得够快，那个刀划得并不是很深，只是有一段时间我的左手都不能再动弹了。后来我才知道，那天民警赶来得很及时，他们在下面搭起了一个大网垫，才让杨默掉下去的时候被接住了。不过听朋友说，那高楼一摔，他虽然是捡回一条命，但孩子没了，而且他的身体受损巨大，未来很多年
他都不能再有孩子，只能坐在轮椅上。听到这，我有些不负责任地想，现在我也总算是可以真正的跟他断干净了。1个月后，护工给我打电话，说杨默吵着要见我一面，不然就不配合治疗。说实话，经过上次的事情，我突然惊恐地发现，我似乎低估了自己在杨默的分量。为了不分手，他居然弄出这么大的动静，就好像他非我不嫁一样。可是我以前怎么就从他的身上感受不到爱呢？上次的事给我长记性了，不管他再怎么闹，我都不会再去看他。我现在已经跟他分手了，她的男朋友叫顾木，你还是给顾木打电话吧，不要再找我了。对面的人有些为难地啊了一声。我正准备挂断电话，杨默的声音传出来：季启文。我迟疑了一下，对面的人继续说：季启文，孩子没了。电话那头传来他哽咽声：现在好了，我们可以彻底的分手了。我没讲话，他自言自语道：你还不知道吧，顾木已经抛弃我了。结婚的那天，我听到他跟他妈讲，我爸就我一个女儿，以后等我爸死了就可以吃绝户，正好还他的赌债。我倒吸一口凉气，我以为顾木真的爱他，原来都是装的。你是不是觉得我很惨？他哭得崩溃。为什么事情会变成这样？我不想这样的，我之前是真的想跟你有未来的。这段话听得我一阵心酸，早知如此，何必当初呢？我说完这句话，直接把电话挂了。我特意去分析过杨默的性格，因为原生家庭的原因，他的童年在缺爱中度过的，因此他不懂得如何爱，如何被爱，学不会服软。而我又是真心喜欢他，所以也是我一直以来的忍气吞声，卑微讨好，浇筑了他后来偏执的性格。当然也少不了顾木的抛弃，毕竟初恋会影响整个人生的恋爱观，说来也有些可悲。我想以后我再也不会想找一个自己爱的人了。我妈因为出了杨默跳楼的事，也着实吓了一大跳。后来我妈又为我的婚事考虑，给我介绍了一个同村的女孩，我见过2次，觉得并不合适。事实上，现在的我把事业看得更重一些，没想到那个小姑娘居然自己离家出走，跑到了我所在的城市。那天下着大雨，小姑娘也没个落脚的地方，这把同村的人都吓坏了。我让他们别着急，自己沿着城市找了整整1晚上，最后在地铁口找到了她。她看我第一眼就红了眼眶：启文哥，他们都让我别来，但我必须要来。我要告诉你，我就是喜欢你，我不想回去了。我吃的不多，可以留在这里给你煮饭打扫家务。一个年华正好的姑娘，不读书跟着我鬼混像什么话？你别这样，你家人该担心了。我不会留你在这里的，明天我给你买回去的车票。他扯着我的衣袖，红着眼质问我：你是不是觉得我没有你前女友漂亮才不肯接受我？那我就去打工，赚了钱整容，我一定要跟你在一起。我皱眉看着他，不知道他怎么会产生这样的荒谬的想法。最后我告诉他，爱自己方能爱别人，才能被别人爱。他听着这句话愣了好久。我留他在这一晚，就送他回去了。我已经想好了，我的爱人必定是往后可以和我同频进步的人，而不是只要我付出的人。我坚信，我迟早会找到与我真心相爱的有缘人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